哇，今天我们这个空灵谷终于到了，经过1个多月的海运时间，现在我把它打开看一看。空灵谷很不容易啊，看了很长时间了，对不对？哎呀，它里面有这些尺寸，还有装备，这么正式，哇，这个包装不错哦。可以外出携带比较方便。哦，这是锤，鼓槌。除了这个鼓锥，还有小册子配套的，是练习这个空灵鼓的一些简谱，看起来比较方便。这袋子不错，之前是方形的，现在是一个椭圆形的。当当当当！哇哦！正好是贴合这个形状，哇，很漂亮，藏蓝色的，好漂亮的鼓啊！看，先看看这个尺寸啊，合不合适？14英寸，啊，14英寸的15音节。那我现在开始试一下音色啊。好 ，OK， 低音也试一下。哇，像钟的敲鼓声音。这是低音，高音部分有。高音是3个音。上一个我们买的这个鼓是这个，其实呢，我们买的是当时下单的是14英寸，发错了，其实这个是12英寸，小了一些。下面我们来比较一下这2款鼓的区别哈。材质呢，这2款都是碳钢的，品牌呢，这个是Leadguni， 而这个呢是汉盘，尺寸12寸，15音节的，而这个大一点，台面比较宽2寸，14英寸的，也是 C 大调，两个同样的都是 C 大调。然后我们实测一下这个音质，看一下效果怎么样。好，再看看最高的音区。最低的音区，听一下啊。
好，比较完了，综合评价一下。这个呢，音质比较清澈，比较柔和一些。而这个呢，因为盘面比较大嘛，所以浑厚，更加空灵，有空灵鼓的特质。而这两个结合起来用的话，可以适合不同的音乐曲风。总之这次购买非常满意，希望对正在选股的朋友有所帮助。谢谢大家观看，我们下期见。